谁稀罕做这个皇帝？若非你恬不知耻硬要嫁我，我早已和白薇双宿双飞，做了神仙眷侣。你害白薇郁郁而终，今日我便灭你南疆80万族人，要你在这水银关中尝尽千刀万剐、煎熬等死的滋味。沈烨，若有来生，我定要你和白薇血债血偿！檀香，祭天大典，我重生了，回到了17岁选夫这一日。楚昭，你仔细瞧瞧，朕这几个不成器的儿子里，哪一个有真龙之相，有福气成为你的夫君啊？这还用选？谁不知道楚昭公主倾慕老三？哼，这就是走个过场。三皇子真是走了狗屎运，文不成武不就，偏偏得了公主欢心，娶了她，南疆80万铁骑到手，储君之位就是囊中之物了。嘘，人家现在可是准太子，天天往白家跑，咱们也管不着，得罪不起。沈烨，前世我为你剖心断骨、逆天改命，你却屠我全族。这一世，我倒要看看，没了南疆的支持，没了唾手可得的江山，你这神仙眷侣怎么做？皇上，我看靖安侯世子陆沉，性情沉稳，心怀百姓，若他登基，定能保中原与南疆100年和平。好，好，好啊！父皇，儿臣承蒙楚昭公主错爱，自知这桩婚事关系国运，儿臣愿意娶楚昭公主为妻。只是，儿臣对白家小姐一见情深，早已私定大身，求父皇下旨赐婚，准许儿臣同娶2人，皆为正妃，平起平坐。胡闹！放肆！那白家姑娘不过是个五品小官的女儿，什么卑贱身份，也妄想和南疆公主平起平坐，你简直糊涂透顶！白薇身份是不如公主尊贵，可正因如此，儿臣更要为她撑腰。若儿臣连心爱的女子都护不住，连个名分都给不了，将来如何担得起这江山社稷？疯了！这是为爱情冲昏了头脑，要美人不要江山啊！他这是笃定了楚昭公主非他不嫁，才敢这么肆无忌惮的谈条件。老三，你是铁了心，为了他，连这储君之位都可以不要，储君之位都可以不要。请父皇成全，儿臣与白薇。今日之事到此为止，都散了吧。7日后大婚，各自准备去。白薇，你听见了吗？父皇他没有阻止。沈烨，白薇，7日后，我会让你们亲眼看着，你们弃如敝履的东西，是别人求之不得的珍宝。从云端坠入泥陶的滋味，你们马上就能尝到。7日后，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，再也没人能分开我们。
见公主。楚昭，你心里有什么不满，冲我来，别对白薇甩脸子。白薇身子软，受不得半点委屈。成婚后你们不分大小，这些虚头骨脑的礼节全免了。以后见了她，收起你那副南疆公主的臭架子。殿下别这样，只要能与您相守，白薇甘愿做小，什么名分都不在乎的。您千万别因为白薇同公主置气，殿下日后是要君临天下的，若是惹得公主不快，影响了两国邦交，那就是白薇的罪过了。傻瓜，我本就身负真龙命数，日后登基四海臣服，何须看她一个南疆女子的脸色？楚昭，你最好安顿些，哼，乖乖做你的三皇子妃。日后我登基，看在你温顺听话的份上，还能偶尔赐你些雨露，让你后半生有个孩子傍身，否则别怪我无情。若非你故意装聋背哑耽误救人，白薇怎会受寒重伤卧床？我定要追责南疆一众相关之人。身负真龙之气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三皇子对白姑娘真是情深意重，感天动地。那楚昭就在这儿，提前恭祝二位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你说什么？陆世子，7日后，楚昭等你。你不会失约吧？楚昭，别怕，我来救你了！楚昭，我们大婚，陆晨到不到场有什么关系？你何时跟他有了交情？三皇子是不是有异想症？我7日后大婚，自然要请这位靖安侯世子到场观礼，毕竟他可是我未来夫君啊！你说什么？你要嫁给谁？我要嫁给谁，与你何干？你不是一心要和白姑娘做神仙眷侣吗？现在怎么又急了？殿下，公主一定是在说气话，她肯定是吃醋了，故意气您的。楚昭，你别闹了！父皇明明说的是7日后大婚，是你和我的大婚，你怎么能嫁给大婚？你怎么能嫁给别人？你不能！沈燕，你给我醒醒！父皇何时说过我要嫁给你了？是你自己死皮赖脸一厢情愿。我告诉你，我楚昭，今日就算是嫁给街头的乞丐，就算是截了头发做姑子，也绝不会嫁给你这种忘恩负义、狼心狗肺的垃圾！天哪，原来公主根本没看上三皇子，笑死我了！刚才三皇子还大言不惭要劝个正妃，原来是自作多情，人家公主选的是陆子。捡个芝麻丢了西瓜，为了个五品官的女儿丢了储君之位，蠢货一个。殿下别气了，陆生子俊朗不凡，与公主又是青梅竹马的情谊，公主待他叫旁人亲近些，也是人之常情。楚昭，再亲近那也是外男。你身为准三皇子妻，须得保持距离，注意分寸，别沾染上南疆那些水性杨花的坏气意。我不过与世子礼貌寒暄2句，就成水性杨花了。说到距离和分寸的把握，白姑娘尚在闺中，就能与殿下私定终身，互许清白。想必白姑娘
对这2个词更有体会吧？公主，你怎可这般羞辱于我？楚昭，你闭嘴！怎么，敢做不敢当？2位继续在这儿展现情深似海吧，我不奉陪了。沈毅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7日后，我会让你亲眼看着你们踩在脚底的权势是如何把你们碾成齑粉的。全部烧掉。可算醒了，您都整整睡了3天了。外面出什么事了？慌成这样。祭天大典上，您究竟选了谁啊？现在外面都在传，说您爱3皇子爱得发狂，心甘情愿和白家小姐一起嫁过去，还不分大小。他沈燕的挺会往自己脸上贴金。公主，您还笑？您不知道讨白小姐欢心，在福退祖墓里多立了莲花池，甚至亲自去行宫，把先皇后最钟爱的月光莲都抛出来一栽过去了。白小姐说了一句不喜甜腻，她竟下令府里以后不准出现一道天更。还有江南进贡的那批浮光锦，宫里娘娘们都抢破头的宝贝，她倒好，直接拉了整整1马车去白府，给白小姐采枝信意。公主，3皇子把白小姐视作眼珠子，您要是嫁过去，岂不是等同于直接打入冷宫吗？好了好了，我不嫁他了还不行吗？楚昭，3天了，这招还没玩腻吗？若真不想嫁我，为何不去找父皇做主退婚？你不过是见不得我对白薇好，故意躲在房里3天不见人，说些欲擒故纵的酸话，想要我也像对白薇那样哄你罢了。前世我怎么没发现，这渣男不仅毒，还是个绝世大奇葩，普信男的祖师爷吧？行了，我今日来不是来哄你的，是来知会你一声。你从南疆带来的嫁妆，我让人搬了一半去白府。你说什么？放心，我不是贪图你的东西。放心，我不是贪图你的东西，只是白薇出身低微，嫁妆微薄，我拿你的东西给她冲冲窄面，也是为了给白薇出嫁那日撑个场面。以后大家都是姐妹，你的不就是她的？沈燕，那些是我父王给我的嫁妆。每一件都是南疆的至宝，陪了我10多年，你凭什么擅自挪用，私自动用南疆库房财物，用来讨好白薇？你那么疼惜爱护白薇，为何不从你自己的私库里拿钱给她？难不成堂堂大中原的3殿下，口口声声说爱，实际上却是个慷他人之疗、借花献佛的软饭男，一毛不拔的铁公鸡？闭嘴！我是给你一个向白薇示好的机会，你别不识好歹。作为你出嫁妆的交换，大婚当日，我会先去你的屋子，给足你南疆公主的体面。但是，我答应过白薇，绝不碰你1根手指头。过了此时，我就会立刻去白薇房里。这已经是本皇子对你最大的恩赐了。沈燕，把南疆的嫁妆1分不少的给我吐出来。还有，我从未说过要嫁给你。楚昭，我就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是在同我赌气。你说不想嫁我，可你心里分明有我，否则，你为何还把桌上这些我送你的小物件当成宝贝一样留着？你送我的东西，
怎么？被我戳中痛处？楚昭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！我送疯了！我送你的东西，你就这般不珍惜？脏了我的手，自然该扔。至于我的嫁妆，你最好祈祷你能护得住。好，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看你弃人后怎么哭着求我！父王，女儿没有，连您给的嫁妆都没能第一时间护住。但这笔账，大婚之日，女儿定要他千倍万倍的还回来。不是嘴硬说死都不嫁给我吗？今日还不是穿得这么招摇，乖乖在这儿等我来接。这发髻不是皇子妃的规制，楚昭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为了在今日盖过白薇一头，你居然连宫规组织都敢无视！你想让白薇受委屈？来人，把她的簪子给我拔了，给她重新梳妆，梳得越素净越好。放肆！谁敢碰我？你不肯摘，好，本皇子亲自来扯。住手！大胆陆晨！大胆陆晨！你反了天了！快放开本皇子们的皇子妃！殿下此话怎讲？楚昭公主与微臣的婚事，乃是圣上亲赐。三殿下今日是要公然抗旨，强抢臣妻。楚昭，你为了跟我争宠，竟然串通陆晨来演这一出抢婚的戏短！哼，你别以为这样就能引起我的注意，让我吃醋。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自己当着大家的面告诉他，你今日要嫁的人到底是谁。如你所见，沈岩，我不止一次同你说过，我要嫁的人从来不是你。不可能！你要嫁的人分明是我！你喜欢我这宫里人尽皆知，你肯定是在骗我！逆子！你心心念念、死活闹着要娶那白家姑娘，朕成全你了。你如今又跑到楚昭这里来胡闹什么？父皇，您昭告天下说过，楚昭公主选定的夫君便是未来的储君。陆晨一介外姓臣子，他绝不能娶楚昭，他根本没有资格。
若朕说他可以呢？父皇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他一个外臣，怎么可能？宣旨。第一道圣旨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南疆楚昭公主与靖安侯世子陆沉天作之合，特赐大婚，钦此。赐婚！赐婚！第二档圣旨，靖安侯世子陆沉，实乃皇室血脉。其母苏婉当年与圣上情投意合，今日认祖归宗，即刻起恢复皇子身份，立为大中原皇太子，入主东宫。钦此。难怪前世沈岩以我为饵诱杀陆沉，原来他早就知道陆沉的皇子身份，怕被夺了储君之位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才是未来的储君，父皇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陆沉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带着你的太子妃上凤辇，别误了吉时。儿臣遵旨，谢父皇。楚昭，别嫁给他！你不能嫁给他！你心里爱的明明是我呀！沈岩，放手！我知道了，你定是气我为了白薇欺负了你，同我赌气才嫁给旁人，对不对？等你冷静下来，你定会后悔的。楚昭，你若不乐意和白薇平起平坐，我现在就求父皇下旨，封你为三皇子正妃。白薇性子软，我让她做妾，她绝不会有怨言的，好不好？求你。滚！真搞不懂，这男人平日里看着沉稳自持、波澜不惊的，怎么到了床榻上，完全是一副咄咄逼人的模样。是顾不好，弄疼你了。这只簪子，在你及第那日，我便想亲手给你戴上了。陆沉，怎么了？可是姑弄疼你了？别哭，姑以后倾泻便是。公主啊，不，太子妃，太子殿下对您可真是上了心了。您看这些小草，都是殿下亲自从南疆寻回来的种子，又亲自刨土栽种的，就是为了解您的思乡之情呢。
您是不知道，昨晚三皇子府上可是闹翻了天了。哦，怎么回事？是昨晚。太子妃，您是不知道，昨晚大婚之夜，三皇子竟然连新房的门都没进，让白小姐独守白房到了后半夜。这事儿啊，现在已经传遍京城贵女圈了，简直是奇耻大辱呢。白薇不是他心尖尖上的肉吗？平日里见不得他受一丝委屈，怎么大婚之夜，竟让他受这种奇耻大辱？楚昭，楚昭，昨夜我没有进百薇的屋子，我够了，沈燕，你们俩睡不睡，我一点都不关心。让开！不，有件事一定要你知道。你可还记得，你刚到中原那年的宫宴上，我失足落水。昨日回府，我迟迟不肯洞房，直到过了子时，我才去百薇房里，却在门外刚好听见他同婢女的谈话。我从前以为是他救了我，我以为我欠他一条命，一切都错了。我才知道，当年不顾性命救我的人是你，他是路过，冒领了你的功劳。楚昭，是我瞎了眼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所以呢？所以沈燕，你该不会想告诉我，当年谁救了你，你就爱上谁吧？连救命恩人都能认错，连真心假意都分不清，你的爱还真是又简单又廉价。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儿臣被旁人蒙蔽了双眼，求父皇收回赐婚圣旨，将楚昭赐给儿臣为正妃吧。儿臣不能没有她呀！混账东西！皇室婚姻岂是儿戏？由得你这般朝令夕改、胡作非为？你简直把皇家的脸面丢尽了！给朕滚出去跪着！没朕的旨意，不许起来！借着新婚休假，陆晨带我在京郊足足游玩了半个月。两世为人，我终于呼吸到了自由的空气。白薇，亏你还是千金小姐，竟然对我做出这般举动，你真让我恶心。我下作，殿下迟迟不亲近妾身，究竟是在为谁心存念念？楚昭现在已经是太子妃了，心中念着自家嫂嫂，殿下您又比衬身高尚到哪里去？闭嘴！来人，将他带去偏房看管起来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他突出房门半步，闭门思过。你们听说了吗？三皇子府上那位，为了圆房，竟然给三皇子下药呢！成婚前那般高调恩爱，原以为真是什么神仙眷侣，还不是一地鸡毛，连圆房都要靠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真不知道是哪里学来的勾栏做的。现在被冒领功劳的绿茶骗得团团转，真是活该。白薇、沈燕，前世你们踩着我的血肉上位，今生我要你们在泥沼里互相撕咬，永无宁日。
楚昭，从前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认错了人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楚昭，昨夜我没有进白薇的屋子，我……楚昭，你看，那日你同我赌气，把你珍藏的这些我送的东西都丢了，我一件一件全寻回来了。这些都是我亲自下水，在池子底下一寸一寸摸出来的，绝不曾假手于人。还有你那些嫁妆，我混账，我不该抢，我都已经计数退回去了。你别再生我的气了，好不好？命副官自由闪落在镇头，仿佛会在场皇家年度大戏。哎呦，三皇子妃这反应，怕不是有喜了吧？儿子，我有了殿下的骨肉，这是我翻身的关键，是我后半生最坚实的依靠。就算殿下生我的气，看在皇孙的面子上，他也一定会对我好的。沈岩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的心里有我，这真心可真是硕果累累啊！不，果累累啊！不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，是他那天给我下了药，根本不是我的本意啊，楚昭。太子殿下，我们落座吧。这出闹剧看得我倒胃口。殿下，妾身还了您的骨肉啊！贱人，你故意当众闹这一出，就是为了给楚昭看的，是不是？现在楚昭同我生气了，再也不肯原谅我了，你满意了？楚昭，你始终不肯原谅我，难不成你真的爱上他了？凭什么？就凭他是太子？就凭他现在权势比我大？啊！如果没有他，如果他死了，你是不是就能回到我身边了？沈燕，你疯了！昭昭，我们走。如果他死了，一路上，沈岩疯狂的话始终萦绕在我耳边，直到这一刻，我才意识到，我对陆晨的在乎，早就比我自己想象的还要深。前世他因我被沈岩乱箭射死，这一世，沈岩若再敢发疯，别担心，楚昭，我不会有事的。陆晨，小心！谁？王
我终于找到你了！沈燕，你怎么会变成如今这般模样？楚昭，你走以后，我做了一个好长好长的梦，梦里，你凤冠撒配嫁给了我，做了我的正妃，我登上了九五之尊，可我曾犯下不可饶恕的过错，将你长久禁锢，我还连累了你南疆众多族人。我该死，我真该死啊！报应，这都是报应。父皇骂我是个废物，褫夺了我的皇子身份。满朝文武像看一条狗一样看着我。那你的真爱白薇呢？你们不是要当神仙眷侣吗？那个贱人，那个毒妇，他见我失势，便在府中日日咒骂我。他耐不住寂寞，竟然背着我与侍卫苟且偷欢。他被巡夜的工人抓了到了个现情，父皇嫌他丢尽了皇家的白绫赐的脸面，对外只说他小产暴毙。我为了这么个水性杨花的贱人，丢了我的江山，丢了你。楚昭，我错了，若有来生。你这种垃圾，连下地狱都不配，哪儿来的来生？父王，还不出来吗？父王，昭昭，我的好女儿，你受苦了。父王，你也保留了前世的记忆，对不对？那蛊虫是您下的。前世我南疆80万子民的血债，我怎敢忘？10万子民的血债，我怎敢忘？哼，这半年他派刺客暗杀陆晨，被我尽数诛灭。我给他种下南疆禁蛊实心蛊，让他日夜受前世记忆的折磨，在悔恨和痛苦中失去一切。这便是他屠我南疆的代价。女儿不苦，只要父王安好，只要南疆80万子民好好的，一切都值得。楚昭，他就这么让你念念不忘？人都变成一抔黄土了，你还盯着看？堂堂大中原的太子殿下，怎么连个故人的醋都吃呀？孤真想向岳父大人讨一味情蛊，种在你的心口，让你生生世世眼里心里都只能有孤一人。傻瓜，用不着情蛊，我眼里心里早就被你填满了。啊，不对，现在还要加上这个小东西。昭昭，你是说姑要当父亲了？姑有后了，大中原的天下有后了。昭昭，姑定要许你们母子一世长安，万里江山。此生我所珍视的一切皆已握在手中，江山为聘，良人相伴，再无他求。